外雨潺潺，春意阑珊，罗衾不耐五更寒，梦里不知身是客，异想贪欢。独自莫凭栏，无限江山，别时容易见时难，流水落花春去也，天上人间。浪淘沙，帘外雨潺潺，是南唐后主李渔的词。这首词作于李渔被囚汴京期间，抒发了作者由天子降为俘虏后难以排遣的失落感，以及对南唐故国故都的深切眷恋。全词语言清澈自然，明白如画，情真意切，哀婉动人，深刻地表现了词人的亡国之痛和囚徒之悲，生动地刻画了一个亡国之君的艺术形象。门帘外传来雨声潺潺，浓郁的春意又要凋残，罗织的锦被受不住五更时的寒冷，只有梦中忘掉自身是羁旅之客，才能享受片时的欢愉。独自一人，就不要在高楼上倚靠栏杆遥望远方，因为想到旧时拥有的无限江山，心中便会泛起无限伤感。离别他是容易的，要想再见到他就很难了。像流逝的江水，凋落的红花，跟春天一起回去了。今夕对比，一个是天上，一个是人间。浪淘沙，李渔。帘外雨潺潺，春意阑珊，罗衾不耐五更寒，梦里不知身是客，异想贪欢。独自莫凭栏，无限江山，别时容易见时难，流水落花春去也，天上人间。